棄掉德國姓氏，創溫莎王朝。From now on, we are the House of Windsor. 他的孫女伊麗莎白出世，成為皇位第3順序繼承者。喬治5世作風親民，經濟大蕭條期間自動降低皇室津貼。Merry Christmas. 1935年登基6天起，香港慶祝活動盛況空前。香港及九龍均建有喬治5世公園，以作紀念。他在位25年駕崩，享壽70歲。王儲愛德華8世繼位。愛德華8世向美國失婚名流華麗斯辛普森求婚，觸發憲政危機。他決定不愛江山愛美人，宣布遜位。My instrument of abdication. 他曾以太子身份到訪。